不配我的太少，求其一眼過後已經忘掉。篩選到未成了，偽我如同地標，一份驚嘆夾雜半分困擾。深知我都記你的美感滿分，全程給予注目禮不轉身。可嘲笑我介意，自然燃起藥癮，難道你未曾為我分心？要壓過猜多，火花鋪蓋像證據，明白再敵對，亦各取所需，尋覓對了對象，衷心讚許。手指可以粉碎於我手，似火一個聽口冷板接受。心知你仰望我，疲勞亦未倦透，一萬噸重分亦放膽承受。擔起了等待，仲算痛極難耐。我知你送上注意，其實也是一種愛，卻清楚對你在愛，我也無可懈怠。如越界，亦能任意不愛，合襯我。約在戰區，共你對壘，從不不謙虛，同樣宣告偶像自未離隊。讓我跟做你對手，何其浪漫！若你敢無視你我，那麼還敢看人這輩子，若能被懲罰，應該要到令到一世嗎？我處理一切感覺的未有人性化，愛與恨讓我增加，若怕失可放慢，若無夠亦能放下來，讓我跟。我哋今年做咗好多嘢喎，我哋出咗啦，出咗嚟先我哋專屬配對啦，又錄咗現在就愛廣播劇啦，掌聲，今日嘅主題喎，咁啊，不如我哋一齊回顧下我哋錄呢個廣播劇嘅一啲趣事嘅影片。